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养之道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。骨质疏松是一种比较常见的骨骼问题，大部分人都不陌生，也都知道它经常出现在老年人身上。这也就导致了很多人在上了年纪之后，担心自己会患上骨质疏松，然后就采取一些方法预防，但容易进入陷阱。所以在预防骨质疏松之前，要了解这些误区。骨质疏松是一种会让骨骼变得比较脆弱的疾病。目前引起骨质疏松的原因有很多，缺钙就是其中一种。一旦存在骨质疏松，骨骼内部会比较脆弱，骨头的力量以及质量都会被削弱，在出现意外时就容易发生骨折。骨质疏松在医学上被称为无声的杀手。早期的时候，由于症状不明显，所以不好发现，但过了一定的年龄，就会引发一些腰酸、背痛以及其他骨骼症状。身为子女，最怕父母的健康出问题，那么就让我们学习如何正确预防骨质疏松。一、老年人患骨质疏松的比较多，和年轻人没有关系。由于骨质疏松是上了年龄后骨密度下降导致，所以大部分人认为这是老年人才会出现的问题，年轻人并没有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却不知目前很多年轻人因为长时间久坐以及饮食结构不均衡，导致骨骼的质量和骨密度大幅度下降，生活中经常会见到出现骨质疏松的年轻人。所以年轻人对骨质疏松不要小觑，要重视。二、多喝骨头汤能防止骨质疏松。生活中很多人会用猪骨头炖汤补钙，认为骨头中所含的钙质比较高，能强健骨骼，也认为能帮助防止骨质疏松，却不知骨头里面溶解了大量的脂肪，不仅油腻，长时间饮用还会导致嘌呤过高，引发高尿酸，而且骨头中所含的钙比较低，不容易被身体吸收。三、要多活动才能预防骨质疏松。随着年龄增长，骨量流失，骨质变差，就容易发生骨折。所以很多老人认为自己要多活动，增强体质，才不会导致骨折，于是就一天到晚不停地走动，甚至跑步。但其实有些老人并不懂适量运动和过量运动的区别，长时间大量的运动会导致骨骼关节磨损，加速骨流量丢失，让骨质疏松的现象越来越严重，而形成恶性循环。因此在日常要保持运动，结合自身体质适量而行。人一旦上了年纪，体内的营养就会快速流失，容易出现各种大大小小的毛病，其中钙严重缺失的话，会导致骨质疏松，出现乏力、腰背疼痛，甚至会有全身骨痛的情况。如果不小心摔倒，还很容易发生骨折。所以提醒中老年人，补钙要趁早，别等到出问题了再后悔。补钙越早，身体越好。建议中老年人常吃四种高钙菜，骨骼强健，身体棒。快来看看都有哪些菜，经常吃，拥有健康的身体，活得舒心。一、紫菜。紫菜含钙量高，还富含蛋白质，而且容易被人体消化吸收。中老年人要常吃紫菜，多用紫菜做汤，还可以用它炒鸡蛋，做馅料，都很好吃，不妨试试看。二、
芹菜，芹菜含钙量高，而且它具有降血压、保护血管等作用。中老年人时常吃一些芹菜，对身体十分有益。芹菜可以炒，可以凉拌，多搭配不同的食材制作，均衡营养，身体更健康。三、黄豆芽。黄豆芽含钙量高，因为它是用黄豆发成的豆芽。黄豆本身含钙高，所以不妨多吃黄豆芽。黄豆芽可以炒菜，可以做汤凉拌，口感都不错，要经常换着做。四、黑木耳。黑木耳含钙量高，而且它是一种很健康的食用菌，常吃对身体好，可提高免疫力，中老年人要多吃，用它炒菜凉拌做馅料都很不错。人从出生到老，骨矿的含量是不断变化的，由少到多，再由多到少。人一般会在35岁左右骨量最多，40岁后骨量就开始减少了，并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减少的速度也逐渐加快。所以骨质疏松症是中老年人群面对的重要健康问题。高先生57岁，2年前查出患有骨质疏松，但他一直没把它当回事儿，平时不痛不痒，偶尔下雨天寒的时候会比较难受。听朋友说，骨质疏松就是缺乏锻炼，身体缺钙，于是高先生便开始每天晨练。但多走路真的能抑制骨质疏松吗？首先，走路是一种健康的运动，运动可以增加肌肉和骨骼的耐力，且能预防跌倒，是保证骨骼健康的成功措施之一。再说，很多人认为患得骨质疏松症的人全部都是因为缺钙导致的，其实不然，人体缺钙确实是导致骨质疏松的主谋，但还有一些其他因素是我们不能忽略的。以下6种原因诱发骨松症，还请尽快改正。一、营养不良，饮食中钙和维生素 D。 二、减肥过度，体重偏低，性激素水平低。三、吸烟、饮酒，长期大量饮用咖啡。四、户外运动少，缺乏阳光的照射。五、患有影响骨代谢的疾病，如甲状腺、甲状旁腺疾病、糖尿病等。六、使用激素、免疫抑制剂等药物。那么患有骨质疏松应该如何预防骨质疏松性骨折？一、多晒太阳。日照是人体获得维生素 D 的主要途径，也不用花钱，实用且实惠，建议平均每天至少接受20分钟的日光照射，并让身体15%的皮肤暴露在阳光下，就能获得足够的维生素 D。 二、规律运动。对成年人来说，加强运动可减少骨量丢失，增加肌肉强度和动作的协调性，骨的生长可能得到特别的调节。绝经期妇女每周坚持3小时运动，总体钙增加。中老年人可每周进行强度较低的运动，如爬山、打太极等等。三、合理饮食。骨钙不足是发生骨质疏松的关键，所以合理膳食，凉、豆、肉、鱼、菜等适当搭配，并经常更换品种，以摄入足够的钙和维生素 D， 预防骨折。四、改善生活方式，避免过量饮用咖啡。咖啡因过量摄入会产生轻度利尿作用，增加钙的流失。避免酗酒，
酒精会降低细胞对钙和维生素 D 的摄取，并直接抑制生成骨细胞。避免嗜烟，吸烟会增加雌激素的降解，降低机体活动能力。避免吃太咸的食物，吃过咸的食物会增加排尿量，钙质随着尿液排出体外，也会导致骨头脆弱。总之，正常人应尽早预防，一旦确诊为骨质疏松症时，也应该尽早积极治疗。越早治疗，骨质疏松并发症的发生风险就越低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